1999年尼克队当时以第八顺位撞进总冠军赛，其实非常热闹，希望今年热火队也可以。所以士官长 Jimmy Butler 好听，Hello， 你好，我是 Johnny。 今天要来进行不负责任预测。目前 NBA 只剩下四支球队，东区是热火队绿衫军，西区是金块队湖人。那这四支球队也跟2020年一样是最后的四强。老实说非常刺激啊，因为湖人跟金块在前场其实有的拼。至于东区的部分，绿衫军的双 J 虽然表现得非常优秀，可是热火队有全力八队吧，所以这两组对战我自己的看法应该都会打得非常的激烈。那这里我们就先从东区开始聊。而在进行不负责任预测之前，也请各位帮我们的影片按个赞。我们这两个月真的很努力的在工作，基本上每天都出片，记得给我们一些鼓励跟掌声，感谢您。那接着我们来看东区的热火跟绿衫军。例行赛双方是进行了四场比赛，各自拿下两胜。热火的部分有三名球员在例行赛场均得分都在20分以上，其中包括 Jimmy Butler、 贝亚的白友在叫上 Tyler Hero。不过英雄哥目前是受伤的，这一点其实对热火来说影响会非常大，直接少一个得分点。也因为英雄哥受伤，所以季后赛我们才会看到全力八，整个季后赛军兵八的场均得分可以超过30分。目前这支球队就是他在凯瑞，虽然 Jimmy Butler 在季后赛的表现非常出色，不过热火队现在比较大的问题是除了他以外，阵中没有其他球员在季后赛的场均得分超过20分。贝尔的 Bio 的部分是18分，接下来包括 Vincent、 Struz、 Martin、 Kyle Lowry 等球员得分都在10分左右，所以目前这支球队太依赖 Jimmy Butler， 这个部分也是热火队目前比较被动的地方。简单的说就是得分点不足。不过热火队是一支防守能力非常好的球队，例行赛双方交手四场比赛，绿衫军一场球要发生18次失误。对，你没有听错，一场球要发生18次失误，其中 Jalen Brown 一场球要发生将近5次失误，另外 Jason Tatum 跟 Smart 也都在4次左右，所以防守是热火队最大的优势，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。热火的关键球员我个人认为会是老将 Kyle Lowry， 也就是上个赛季被 Yoto Palloli 直接点名你要给我减肥的 Kyle Lowry。 简单的说，在 Tyler Hero 回来之前，他必须要从板凳上贡献更多的火力才行。另外 Struz、 Vincent 甚至是 Martin 等球员在单点防守的部分可不可以守住双 J， 这个部分也是要观察的。好，以上是热火队的部分。好，接下来聊有主场优势的绿衫军。其实绿衫军的部分相对简单，因为这支球队的得分点非常多，其中包括双 J 在整个季后赛场均得分都在24分以上。另外 Smart 跟 Brogdon 这两名后卫场均得分也都在14分以上，所以进攻端得分点多是绿衫军的第一个优势。第二个部分是防守，虽然大家都知道热火队的防守非常好，可是整个季后赛打到目前为止，绿衫军的场均失分其实是比热火队还少的。目前热火队在季后赛打的11场比赛，场均失分是 108.8 分，绿衫军打了13场比赛，场均失分是 108.3 分。其中第二轮对奇人的第6场比赛以及第7场比赛，绿衫军都让奇人得分不到90分，所以这支球队的防守能力其实是被低估的。更正确的说法应该是上个赛季他们的防守非常好，可是本季第一轮打老鹰队的时候其实全队打得有点松散。不过实际上绿衫军阵中防守能力好的球员非常多，其中包括 Smart， 他是上个赛季年度最佳防守的球员。后场的小白本季也是防守前二队的球员，前场的 Robert Williams 是上个赛季全联盟防守效率最好的球员。另外双 J 其实防守能力也都不错，再加上老将 Hover 也是如此，所以这支球队的防守其实是被低估的，再加上他有主场优势。刚刚提到热火队的关键，我个人认为会是老将 Kyle Lowry。 至于绿衫军的关键，我自己的看法一样是老将 Hofer。 他的部分今年季后赛三分球命中率只有三成，可是例行赛三分球命中率高达4成4，实际上他的外线只要可以回稳，那么就会造成热火在防守端上很大的压力。这个系列赛我自己的看法，绿衫军是有优势的。不可否认的是 Jimmy Butler 在前两轮的比赛中表现得非常好，可是绿衫军阵中有非常多单点防守能力非常好的球员，所以全力八在这个系列赛中
是不是可以延续这么好的表现？我个人的看法，老实说并不容易。因此这个系列赛不负责任预测绿衫军4-2晋级。老实说，虽然我个人是预测绿衫军可以拿下这个系列赛，不过私心还是希望热火队可以上演所谓的老八传奇。1999年尼克队当时以第8顺位撞进总冠军赛，其实非常热闹，希望今年热火队也可以。所以士官长军民 Butler Hutton。 好，接下来关心湖人队金块这组对战，我必须很诚实的说非常难预测。2020年当时湖人队是以4-1淘汰金块队，不过本季湖人队没有魔兽，也没有 McGee， 所以谁来守 Jokic 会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再加上 Jokic 在前两年，也就是被湖人队淘汰之后，他连续两个赛季都是年度 MVP， 虽然今年无缘年度 MVP 3连霸，可是 Jokic 这个点对湖人队来说绝对是一个非常大的考验以及压力。本季双方交手4场比赛，各自拿下了2胜，不过这个数据其实一点都不重要，因为这4场比赛都是湖人在交易前所进行的。而湖人队在明星赛过后的战绩是16胜7败，这个战绩比金块队的12胜11败更出色，所以例行赛对战的部分真的参考就好。这一组对战其实是前场的对决，湖人队只要 AD 跟 LeBron James 是健康的，这支球队前场战力强大是没有问题的，毕竟他们已经拿过总冠军了。可是金块阵中不但有 Jokic， 另外 Golden 是一名防守能力非常好，而且体能条件也相当好的球员。至于小波的身高有6尺10，他的 catch and shoot 能力相当出色，所以金块前场的战力其实也非常强大。刚刚聊到本季湖人队已经没有魔兽了，而且本季 AD 多数时间都是先发5号位，所以打金块湖人队总教练 Ham 他会不会使用假性先发呢？这个部分是我自己认为可以观察的地方，因为球季末其实湖人队是有补 Thompson 的，那目前看起来补 Thompson 应该就是要拿来对金块用的，否则打勇士或者是打一些阵容比较矮小的球队时，基本上 Thompson 是用不到的。至于邦马的部分，他虽然有外线，可是场上经验相对不足，所以我自己的看法，这个系列赛 Thompson 应该会有更多上场的机会。现在差别在于要不要假性先发。我自己的看法，如果我是总教练，我可能会考虑让他假性先发，有一点像勇士队使用 Jamichael Green 这样，上来打个5分钟10分钟，避免可邦路尼跟嘴绿有犯规麻烦。汤姆森的使用方式其实也可以这样，上来保护 AD 不要让他有犯规麻烦，或是扛一下 Jokic。 所以我个人认为汤姆森会不会假性先发是可以观察的。实际上如果没有假性先发，除了 AD 会有犯规麻烦之外，另一点更重要，因为只要一个换防之后，不管 Jokic 是面对 Vanderbilt 还是 LeBron James， 他都会有打点的机会。这也是我个人认为汤普森必须要假性先发的另一个关键。那这个系列赛有主场优势的金块队，如果想要赢球，我自己的看法，关键会是前场的小 Porter， 因为他的无球能力非常好。换句话说，湖人队的前场球员，其中包括 LeBron James、八村的，甚至是 Vanderbilt， 都必须追着他跑。这一点跟对勇士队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勇士队的浪花兄弟是后场球员，所以湖人队可以放3后卫，也就是用速度取代高度。可是对金块放3后卫，老实说非常危险，因为金块队的前场高度其中包括 Golden 是6尺8，乔波的6尺10，更别提这支球队还有中锋 Jokic 在，所以只要小 Porter 是准的，那么湖人队3后卫的打法基本上是不能使用的。至于 Jamal Murray 也是湖人队必须要非常小心的球员，因为他的得分能力非常优秀，得分爆发力极强。虽然湖人队的后场球员上一轮是面对拿过年度 MVP 以及 Finals MVP 的 Curry， 以个人能力来说，当然是 Curry 比 Jamal Murray 更优秀，这一点没有问题。可是勇士队的其他球员并没有起到一个牵制的作用，更简单的说，勇士在场上没有其他的得分点。可是金块队是 Jokic 的球队，所以当防守重心都放在 Jokic 身上时，这个时候就要特别注意场上其他的得分点。这个部分也是 Jamal Murray 跟 Steph Curry 比较不同的地方。其实湖人队只要可以降低金块队先发组的进攻效率，那么湖人队就会比较有优势，因为金块整个板凳群中只有 Brown 的场均得分超过10分，其他球员的得分都在5分以下，所以板凳深度老实说是湖人队比较有优势的。湖人队如果想要赢球，除了 AD 必须要保持健康之外，关键会是后场的 AI 以及 D'Angelo Russell。 这两名后场球员在今年季后赛的场均得分都在15分以上，
火力的部分一定要保持下去才行，因为湖人不管是面对灰熊还是勇士队，球队在前场的优势都非常大，可是对金块双方前场战力的部分应该是在伯仲之间，这也表示 LeBron James 跟 AD 必须要有更多的帮手才行。另外这个系列赛我自己的看法应该会看到 LeBron James 多往禁区撞，直白来说 AD 不能有犯规麻烦，这也表示 Jokic 也不行，只要湖人队的球员多挑战金块队的禁区，我个人的看法这也会带给金块队很大的压力，因为 Jokic 是不能有犯规麻烦的，所以这个系列赛被湖人队交易至金块队的 Thomas Bryant 甚至是小乔丹应该都会有上场的机会。整个来看先发战力是金块队有优势，可是阵容的变化性以及板凳深度是湖人队有优势，所以这一组对战老实说真的非常难预测，可是再难预测还是要预测对吧，不负责任预测金块4-3打败湖人队。我会这样猜的原因是本季例行赛金块在主场只输7场比赛，老实说金块主场非常难打，再加上前两轮的系列赛中不管是面对灰狼队还是太阳队，主场的6场比赛金块队全胜，因此这个系列赛我个人认为金块队是有机会的，不过我还是希望我自己被打脸，因为一旦是湖人队跟热火队打总冠军赛，那么这会成为史上种子顺位最低的总冠军赛，老实说蛮热闹的。所以LeBron James Martin， 噔噔噔噔，好，画面上是两个助理哦。那现在我们要来这个真心话大冒险哦，不是啊，真心话，请问今年东区热火跟绿衫军，你认为哪支球队会赢？321，一起回答哦。321，绿衫军，热火两个。请问今年西区湖人队金块，你认为哪支球队会赢？1、2、3，金块。